么真的太香了，有水平。嗯，哎呀，我觉得很好了。啊，我觉得这过会儿单独喝这个就行了。你，我怎么有种过年了的感觉？好像就缺俩熊孩子在旁边，在那在那闹腾，在那哭是吧？对，咱们就开始动起来。来，哪两位先动手？哪两位先动手？明明奶奶吧，我帮明明奶奶做蒜泥白肉。行，蒜泥白肉您先来。那我做酱茄子。做茄子，你刚才不是说酸菜白肉吗？这咋又改茄子？酸菜白肉我也会。好，我端盘子。你看你能做哪做哪个，我在旁边加油吧。我来做一个新疆奶茶吧。好，你的肉来了，奶奶，这肉可以哈。我先把那个片好，然后他的调料拿来了以后，我在那一起，行，在那调，放到后面去。我来片白肉，要不然肉片得薄薄的，不能切。哦，哎呦，你看这个手能侧着就能片出这样的，嗯，这个片，我跟你说，嗯，这个肉稍稍趴了一点，我把关键告诉你，这个地方你看，它软了一点，不够香。这个煮的是煮大了一点是吧？时间久了一点，时间久了一点，再短一点时间是吧？还有那个肉，你看。它一定要肥肉和瘦肉连起来。啊，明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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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奶奶，要不这样，我们就不要片，我们这样直接切好不好？但不好吃。哦，不好吃。它一定要片。哦，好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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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它这样切来的肉没有那么柔软。你瞧瞧，全都是学问。嗯。奶奶，这蒜你想怎么处理？我需要提前帮你弄一下吗？要这么多？行行，我就把那个蒜给你夹上。你夹了以后就不要，条件是要蒜泥，不是蒜粒。明白。行，我去弄啊。蒜马上就好啊。奶奶，你看这蒜行不？好了，你看它有没有葱丝，要嫩嫩的那个葱。行，我去问。奶奶，你看这葱够嫩吗？要葱白。要葱白，有了那个绿的它不好看。行，拿个刀我也切了。它是芝麻油，我要花椒油。行，我去弄啊。需要姜水，千万不要姜粒。行，我知道了。我要盐。盐是吧？我要糖。糖是吧？嗯。要什么，奶奶？菜刀。我要醋。醋，来，我给你打开。我只要一点点，它无醋不鲜，无糖不香。现在再尝一下，有点不一样了吧？哇，真的不一样！我是老师，我真的太香了，你看多漂亮！尝一下，还行，味道行。嗯，有点南方菜的味儿，对，特别鲜，有水平，啊，有水平，有水平，非常有水平。嗯，哎呀，我觉得很好了。啊，我觉得这过会儿单独喝这个就行了。你放了几天的辣椒油，它的香味，哇，太好吃了。真的吗？真的好吃。奶奶，我们师傅也尝一下这个味道。啊，谢谢你，请听意见。好，非常好，真的非常好，奶奶。啊。明天再教教我吧。我已经独家代理了，奶奶只能交给我啊。舌尖上的中国了，已经完美。哎呀，这看有点猛啊。啊，他刀工这大块是吧？啊，哎，战大哥还是个左撇子。左撇来了。嗯，咋的呀？左撇子当总统的多。左撇子啥多？当总统的多。真的，慢点，这也片一下。好，好，行了，哦，足够了，足够了，不少了，这可不少。这是可以开火的，我来帮你端。你给我打下手，打下手。这还有点你刚才剩下的。哦，好的吧，放里边吧。这玩意儿，先搞点盐。这就慢慢炖吧。哎，多炖一会儿。啊，一半会儿熟不了，没有这个洗手液。
啊？抹点洗手液？没有。那边有，在这儿呢，洗手间那儿，往前走。我一看今天这个菜有点不够硬啊，我来点硬的吧。我怎么有种过年了的感觉？这个声音太过年了，全都在这忙活哈。对，有老人他就像过年那样啊，对，有老人才有家的那种过年，好像就缺俩熊孩子在旁边，在那玩，对，在那闹腾，在那哭是吧？对，再缺点打麻将的声音。我去拍黄瓜，教一教我。好，开始了哈。哎呀，看你的了，两下就不行，第一下就行，再拍一下就蔫了。哎呀，我可以，怎么样？就比一下。哎呦我天，哎，就比一下，两下就不行。哎，不能重复，不能重复，就要的就是那个脆劲儿。棒蒜、白糖、醋、画龙点睛啊！哎呀，小香油一淋，哎呀，好这嘞。好了，这个不能多了。拍黄瓜来了，我来上，老大姐来上。好，拍黄瓜来了，辛苦。我们的山地北子就出来了，完美出锅来喽！山地北子，山地北子，什么秘密都跟你们说了，真的都传授给我了，一点都没那个没遗留，真高兴，真高兴，哎呀，太厉害了，真的。来吧，朋友们，尝一下这个大厨的手艺，也尝一下我们自己的手艺。太丰盛了，太多了，我都不知道从哪下手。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就是闻名遐迩的鲍鱼红烧肉、蒜泥白肉、咪咪奶奶的看家菜、山东传统菜拍黄瓜、酸菜白肉。你瞧瞧这，哎，我的天，结结实实的，哎呦，棒死了。还有我们博哥的两个菜，一个辣鸡心，一个炒牛舌，每样都要好好的品尝一下，挡不住的诱惑。来，我想尝，先来一块鲍鱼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绝了，这是蒜泥白肉啊！蒜泥白肉是吧？对，我也搞一块。好，经常熬夜，红烧肉绝了。前两季我就靠这个吹下来了。减脂最好吃鲍鱼，因为它是优质蛋白，脂肪含量很低。减脂，你知道什么意思？确切的来说，就是捡起了一块脂肪含量比较高的这个白肉，哎，嗯，再来一块，嗯，各位奶奶爷爷，是这样的，博哥从一个特别苗条的少年，一点一点的横向发展起来了。我们一起监督他减脂这件事情，对，所以把这个红烧肉离他远远的。我再来一块这个。哎，不可以，减肥呀！我给奶奶来一块。我跟奶奶不是你自己啊！哎呀，我们大家都监督你。对。您来了吗？这个尝了吗？我不要，这不要。你看他不要，我没办法了。那不是真没办法了？你说都夹起来了，夹起来再夹回去不太合适，你知道？啊，嗯，哇哦，下午得多干点活了。哇，你这上面浇的啥？红烧肉的汁。这是个会吃的呀。哎呀妈，你这样你单独尝尝，姐姐。
啥也不说了啊，好厉害，人生的幸福不过如此，不过如此。什么合力呀？咱俩给大家演一个来，一二三。谢谢，哎，谢谢大家，哎呀，谢谢。